这种的爱以医术啦、平起启动来为这样的苦难病苦人，看他们的韧力啦多强啊，到了那里呢也要去适应那样的环境，还要告慰呢马不停蹄的先给人拼扫看光线顶顶啦，还要呢那样爱的呵护的看病乱感如意啦，看这样的地位阿尼的人好人的阿尼的环境，若是遐尼热，是干扰的环境，还是呢？这个人呢，还是帮他们做这么多的、这么多的呵护、帮助，这同理心啊，他们团队啊，爱的能量，似乎一一都感恩。很多国家都是贫富差距很大，而慈济人透过行动交付济贫。在美国寸土寸金的加州，还是有很多家庭需要发放援助。慈济从去年开始在琼斯小学提供新鲜食材给清寒家庭的学生，校长因此认识了慈济，更因为受邀参加慈济在邻近学校举办的环保日品格教育课，邀请志工把这样的课带入学校。